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7月3号，星期天啊。我们做一个骑行小评测。上次节目呢，我们说了这个，骑这个车的时候就说了，有机会的时候呢，把这两个车拿出来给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评测啊。今天呢，刚好有这么一个机会，然后呢，把这两台车呢都拿出来晒晒太阳。晒晒太阳以后呢，做一个不专业的一个小的一个骑行。评测感受，让大家这个感受一下，说这两个车具体在骑行的过程当中有什么些许的区别，好吧？先说一下这个价格啊，这款先说这款吧，这款呢是佳能戴尔的超6Super 6 Evo 啊，然后呢变速器是禧玛诺的这个乌鲁托拉，中文怎么说？中文这个。Ultra 6， 说这个变速吗？超6的这个，就是比105高一个档次那款。乌鲁特克拉啊，乌鲁特克拉这个就有点意思吧，反正是日语是吧？啊，就是比105高一款，好吧？啊，然后这一款呢也是禧玛诺的，是 Duralis Di2， 好吧？Duralis Di2 的话呢是这个电动的，是电变，然后呢这款呢是这个不是非电变。好吗？然后呢，两台车呢都是碟刹，都是这个carbon frame，碳纤维车架，好吧？是这个意思。然后呢，这个同志们，这个镜头给个特写，啊。这个先说这边的车轮胎的话呢，我这边的这个车轮胎，这个叫 C60 宽胎啊，宽胎的好处呢在于说什么呢？宽胎的好处呢，就在于说，像今天这种风和日丽的天气呢，骑起来快，爬坡也好，就是这个平地前行也好，速度很快。然后呢，这个就是那种，就是带着你往前骑的感觉啊，这个很好。那相对而言呢，这个也有缺点，缺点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当侧风来的时候啊，你就会容易，你这个就是这个平衡就失去平衡，这是它的这个弱点。所以天气如果不是说很好的时候呢，我建议就是风大的时候不要用这个车轮，这个车轮就挺吃风的，好吧？然后呢再往上走，这个车板这个怎么有点变色呢？它这个叫做这个 ALO， 这个叫风 ALO 怎么用中文说？空气动力。空洞，对，空气动力，对，没错。好吧，空洞啊。其实能讲的也不是说特别的多啊，因为我讲的不是很专业。然后我一般骑行的时候配一个叫做阿皮丢拉的一个这个小骑行包啊，以前后面也有一个，现在这个放的一个小的一个，这是也是一个小的这个阿皮丢拉然后呢再说这个是这个佳明的这个后车倒车雷达，不是倒车雷达，后车雷达啊，就是它和你的车表连接以后，当你的这后面有这个机动车辆来，或者是有自行车来的时候，这个它会告诉你说后面有车呀，等等，这也是有的。こんにちは，也是会有的啊，是好吧？所以它是和你的这个车表和你的这个后车雷达呢是所连接的，这个是这个很安全，非常的安全，好吧？我们再来看这边，这个车最关键的一个配置表呢，就是这个车垫了。骑5公里就得下车，用那什么，用哎，这个特别好啊！这个骑5公里就得下车吹一吹，开个小玩笑啊。这个车呢就是也是 carbon 的，好吧，也是这个carbon frame 这个碳纤维车架OK， 然后呢，但它不是这个空洞，不是这个空气动力，不是 ALO 没什么好讲的，其实坦白的说没有什么好讲的，该讲的其实也都差不多讲完了，大概呢就是这么一个配置，好吧？讲的不是很专业，那个咱们骑一下吧，骑一下那个感受一下，这个轻重，好不好？感受一下，好吧？那我们先准备一下啊。这个吹。
这个车呀，这台车呢，感觉是什么呢？就是握着的时候有厚重感，起车的时候特别的轻，特别的轻啊。尤其是你起车的时候，因为那个这两个车的 size 是一样的，都是54啊。佳能戴尔的这个车的54和另外那个车的54相对来说，这个尺寸啊稍微有点偏大。这个啊，人家要做。然后这个呢 ，Pinarello 这个车呢，就是说什么呢？那个车是有厚重感，然后那个就是那种龟龟往前冲的感觉。然后这个车呢，就感觉是什么呢？轻，就是飘，有这种感觉。然后吧，起来的时候呢，就是感觉这个，就是这个怎么说呢？这个阻力小，很轻的感觉。但是你要说有惯性啊，还是那个超6有惯性啊。另外呢，同样还是刚才说的，同样是54，同样是54呢。这款车相对来说比较小，相对来说比较小，所以刚才那个车，我在骑的时候，我在坐在椅子的时候，我的这个手啊是稍微要往前伸，这个呢是稍微有点弯曲，所以因为它小呢，好像操控上感觉更容易操控似的，有这种感觉，好吧，有这种感觉，这是有些不足，这个就是尤其在起车的时候啊是有些不一样。那等一会儿我们在骑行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在这个再给大家拍一拍，好不好？好，这样。哇，天气太棒了啊！天气太棒了，嗨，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啊。现在我骑的是这个 Pinarello 啊，等会儿我让我们这个摄影师再给我们拍一下啊。我先说一下感觉就是棒啊棒。这个怎么说呢？今天啊天气特别的好，天气特别好吧，它没有风。没有风吧，就适合我这个这个空气动力空洞这个车啊，骑起来呢就是轻快啊，就有这种感觉啊，非常稳，我觉得非常的稳啊，这个车确实很稳，有的时候像是那种就是急坡的时候也是这个就是比较稳，不用太减速也能转过来啊，这是它的一个特点啊，这个，哎，我们摄影师来了，等会儿，哎，换成超6了啊。超6的感觉呢，就是你知道这个Pinarello啊，它是电变的以后呢，你再换成这个稍微有点不适应，你得摁得很深才行啊，就是这个才能变速。这个感觉上是偏不一样。当然讲，因为我骑超6骑得很习惯了，超6感觉还是大，就我骑感觉比Pinarello大很多。然后再来讲呢，就是你要下坡啊，别下冰车，慢点骑。这个来讲，稍微感觉啊，从Pinarello换成那个超6以后啊，感觉超6重，还是有点重。我不知道是你这个其他的东西配重比较大，其实也没有啊。你东西你2个水壶装满了吗？有一个空的。有一个空的是吧？那我这2个都是装满了，然后兜里也没装什么东西啊，对吧？我觉得，总的来说就是这样。抱歉啊，刚才稍微有那个路不太好，接着说啊，总的来说感觉就是稍稍有点重，但是呢，还是像刚才所说，超6的这个骑的这个感觉吧，它是惯性比较好，可能是因为这个车稍微有一些这个怎么说呢，有这种重量感，然后感觉就是这种能够推着你往前走这种感觉，就是有惯性，你知道吗？就是这个有时候有稍微有点重的车，它这个，你看前面开了红灯了以后，你不给油门，它也是能这种惯性的往前走好长一段时间，它就有这种感觉，所以它应该是靠这种速度、这种东西来促进你往前骑，就是我有这种感觉。你感觉怎么样？这2个车你换着骑，你有什么感觉？反正我感觉你这个很轻，就是轻是吧？对。Pinarello就感觉稍微轻感，就飘的感觉，是不是？不飘，我可能重量比较大，但是我感觉挺好的，是吧？就是这种感觉，这就是我觉得就是我不知道有没有说得清楚啊，不知道跟咱们这个小伙伴们有没有讲清楚啊？就是说白了，就是它完全是两个感觉啊，它都是有它自己的道理那种感觉啊。前面就关。哪天你上去玩？哎呀！
来哦，到了这个，我们现在骑到海边了。今天海边人不少，这么看也没多少，反正是本来是想这个来一下这个骑一下这个越野，但是不行，这轮太细，骑不了。走吧，撤吧。景色不错啊，北海道的初夏的海。